眨眼，卓伟已经消失在大众视野中许久了。然而生活依旧继续，娱乐圈的各色猛料也是层出不穷。近日一直被传隐婚的安悦溪，就被改名换洛哥的赵五儿拍到与神秘男子互动亲密。而这个男子不是别人，正是早前网上流传安悦溪结婚登记照中的男主人公。目前，安悦溪本人以及其经纪人虽然未出面回应，但已经有网友以知情人的身份出面爆料该男子就是安悦溪的丈夫。同时该网友还指出两人是大学时期的同学，爱情长跑五六年了才在去年领证。对此，网友们在纷纷送上祝福的同时，也不禁调侃道，一夜间，糖宝就名花有主，身为娘亲的小谷却还没有男朋友。而糖宝指的自然是事件的女主人公安悦溪，至于小谷，则是指在《花千骨》中饰演她主人兼娘亲的赵丽颖。值得一提的是，别看安悦溪与赵丽颖合作《花千骨》后，表面上没有多少联系，但两人私下却是颇为要好的朋友，颇有一种君子之交淡如水的既视感。而早前赵丽颖突然以 VCR 的形式隔空现身，跨界歌王，也只是为了祝糖宝生日快乐，同时为他打打气。这自然是让安悦溪惊喜万分，也让同期参加跨界歌王的谢娜十分羡慕，调侃颖宝不公平，自己都没有。如今好友名花有主，而赵丽颖虽然星途璀璨，但因为非常低调且一直专心磨练演技，提升自我价值，因此她别说谈恋爱了，连绯闻对象也没有一个。至于因《楚乔传》而有了更多交集的男演员林更新，走心的说充其量也不过是他的荧幕 CP 罢了。此外，赵丽颖在感情上也略有些心大呀。早前她做客《金星秀》，谈到择偶标准时，就曾表示自己会分不清她，这里指将来的男朋友是工作人员还是男朋友。这样的颖宝，难怪会让金星那张能当月老又能送子的神奇红沙发失效了。想必对她有意思的她也没发现，直接将其当成了哥们吧。不过还是祝福颖宝早日找到那个能将她当成小公主捧在手心里呵护的王子吧。那时候想必萤火虫们都会送上满满的祝福的。加油！特别声明，以上文章内容仅代表作者本人观点，不代表新浪看点观点或立场。如有关于作品内容、版权或其他问题，请于作品发布后的30日内与新浪看点联系。